翅膀，放飞美丽到整个世界，阳光在绽放。播放着头发，用最健康的微笑拥抱闪亮的时刻。相信大家非常熟悉金粉世家中刁蛮任性的大小姐白秀珠，天龙八部中温婉的神仙姐姐王语嫣，仙剑奇侠传中的赵灵儿，神雕侠侣中的小龙女，每一个角色都被她塑造的相当经典，承载了一代人的回忆。而许多人不知道刘亦菲还有一个歌手身份，发行过两张专辑，就这颜值唱跳俱佳，放到现在妥妥的女团 C 位。飞天小女警这部动画相信许多小伙伴都非常熟悉，动画主题曲深夜之门不仅由刘亦菲演唱，据说歌曲中 rap 部分也是刘亦菲自己包办的。不仅长相清纯，歌声也依旧甜美可人，签过唱片，出过专辑，得过金曲奖，那唱功绝对不是盖的，节目中惊艳清唱丝毫不输原唱。透明看穿我心，微风的街吹起叶飘零，背影好像你打动我的心，我的梦想是和你相遇，情深意浓做你的鸟钟。不行了，我已经我已经忍了很长时间了。你们俩可以退场了。